我看到你这个发这个文章了嘛？你好，主任。好，你好。然后我看你的病历写着，现在主要是咳嗽，是吧？对，咳嗽有白痰，好像好几个月了。哦。一开始我以为是咽喉呢，后来呢，我们就是检查身体嘛，说我的那个肺部有白泡。那我看到你这个发这个文章了嘛？针对某个人的时候，还要适当的进行加减，这个普遍性的问题。现在就你这情况，干咳嗽，喉咙还在痒，是吧？这个平时怕冷不怕冷啊？还可以吧，就是咳，就是喉咙这个痰比较多。那是什么原因？也是肺上一个慢性炎症以后引起的肺大泡啊、肺气肿啊，随着年龄的增加，就是退化了，就是表现为这种肺气肿、肺大泡的。行，给你综合的调理一下，成药没有很对症的，我们用中药的颗粒剂给你配成那个像汤药一样配成，颗粒剂配到一起，这个比较方便。或者像喝汤药也可以。行，吃中药这个更对症啊，比那个成药更对症。吃这个中药给你开成颗粒剂，就直接的冲服了，或者开汤剂，这个你可以选择。它那个药效都一样吗？效果是相当的。效果就是都一样。对。